27万。这是政府的钱，是我们拿钱出来啊，缴政府这个钱拿出来的。因为当时有很多这个地上有路有洞啊。 这个有人摔倒，其实有人告个华府广场，他说他们这个没有收好，其实他们也不动工，因为是政府的地，我们为什么要处理呢？处理了以后都处理的不好，反而给人告，对，是吧？所以这个情况是这样。2 years ago， 2年前了，对，因为有人去告嘛，然后因为这里是属于。 政府的，但他们来告我们，让我们去告政府。譬如像那边怎么解决的呢？就政府修了。对啊，然后就是那2个 case。然后其实因为是不关我们的事，其实我们也有责任。然后我们去跟那个华商会去一起给那个亚丽局长嘛，让他来把那个。以前在这次修之前多久没修了？ 好了，20 years, right? This is before this resurfaced. Oh yeah, since it's open, I think since it's open, close to 20 years. Yeah, 差不多 20年还没修过了。That's When did the square open? In 1994. Yeah, 93, 94, something like that. Okay. 差不多10年了。那差不多10年有10多年。对，10多年了，17、18年了。17、18年。很多地方是不是像那个致富门口那里，哇，那个洞很大，我有一次我的车都进去了，出不来。